说刚刚有人下了一单，感谢你下单。他有时候讲话都需要翻译呢，真的讲话呀，做事情很那个，但是他很励志，特别励志。改天我们把他故事写成一个小作文给你们发出来噶。感谢下单，感谢下单，谢谢家人们你们的助力噶。慢一点啊，是做不赢了，做不赢嘛，到处逛逛，走一走噶，走一走。去你这地上逛一逛，去捉个蚂蚱，抓金毛，抓金毛，抓金毛，金毛是大叔的，跟大叔要呢。我捉过10呢，以前。哎，我说你咋个跑那么远，帮哪个卖？哦，小翠，我在瓦都，帮小军卖，帮这个小乔卖，帮他们卖姜。小翠翠，你整一点姜，我带给你点回来。我们家小翠翠种的多那意思，种的有几亩呢？你有几亩？多过来一点嘛，他们看不见你。还有芋头，芋头的话，我去帮你挂链子，多问一点啊，不要摔跤个。啊，做得赢了。做不赢嘛，去逛逛嘛，不怕的啊，去逛逛。帮这个小乔卖，小乔他就自己种的姜。把小乔锅卖哦，小翠翠，他就是你开三轮车是用哪只手开？用2只都用吗？这是不是开油门的吗？这只有油门，你用这只手开。对，这种扭得动不？开习惯了啊。他的手都不能正常的指挥呢，他就这种开吗？那刹车呢？你踩着的。刹车用脚。刹车用脚啊，我看你开三轮车挺灵活的，很溜啊，他开得很溜啊，兄弟姐妹们，他会开三轮车。就是我没开过三轮车，就我们好多正常的人，我去学个驾照科目2，我都学了快1年了，还没有学出来。他自己有本事就是开三轮车呢，他的手脚指头都不能正常的给他伸开。种的多呢，喜欢吃姜的家人们支持一下去拍个，把我都说的打瞌睡了，我在说的打瞌睡了，我见掉了是吧？有些年轻人像我们快手一样都可以开呢。现在的都可以开，我又揉了，把我的螺帽子给它拿掉。好，我的快手1000多，你的快手有1000多粉丝呢，你的抖音有多少？5000多呢，你很厉害的，你很棒呢，我跟你说。我也是，我的粉丝比较少的，我有2000多送人去的。17、18是什么？17、18是什么？我就感觉好像我很矮啊，我很矮，我们矮一点没关系的。那个，我们这个咋包装呢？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包装，我们包装是用这个棉垫起来，然后我们2斤的，这个是3斤的啊。3斤2斤用这种香，家人们，然后9斤的就用这个香，我们是现摘现发原产地的，现挖啊，现挖啊！喜欢的去拍个，支持一下我们的小乔。大家教你。谢谢你们的助力啊！那么喜欢姜的去拍姜。他说他叫你姐姐，你叫我姐姐给他，可以呢。你先把晌午回去煮好吗？你还会做饭？会吗？你会做饭呢？你是会炒菜？不咋会。不咋会啊？你为什么不上学了呢？毕业嘛，不想读啊。不想读，还有考起高中。成绩我比较看。成绩比较看。考起了也不想读啊？是的。要是想读，老师来接你了，是吧？哎呀，我也是初中的时候我就不想读书，我就调皮呢。是吗？你看我就很调皮，我就喜欢跟着那些小伙子去树上爬树。是呢。跟着人家。我头上第1能打架。打架呢？我也爱打架呢，我跟你说。你在哪里？小黄姜不有得，小黄姜还没有遇见呢，我们家的小烤鱼，小黄姜还没有遇见呢，赶紧卖货。我是上来啊。我们就在街上面。是啦。你认得呢。他叫我们这边的人好热情呢。师傅在哪里播？我在瓦都，
在瓦都的直接就上寨，在瓦都荒田，徒弟，你要是不上班，我一开播你就进来了。要么会煮饭吃。煮我们饭吃啊，真的？是吃啊收费？不好意思啦哟，不好意思啦，一会给煮煮你吃的了啊，让你来煮煮吃的了。谢谢你了啊，我们上边爷爷他煮着饭呢，他煮着饭给我们了，你俺我们可吃。我还得俺们可吃嘛，吃我们晚上还开播呢，来上边小军的问男人的时间，我们晚上还开播呢。王新军哪开？王新按照小军开，应该开他的的，开我的的啊。师傅在哪里播？师傅在地里面播的，欢迎我们于小梅。这个我老公了，这个还是小娃呆呆的，你就说老公。你们还是不有见过一个女的，见过就说是老公什么的，这点还小呢，他才20多岁呢，哎，我们是老太婆了，一天到晚的瞎乱点鸳鸯谱，点不得个，赶紧卖货。那边是那个鸡子的气味太臭了，咋的影响着我的神经啊，兄弟姐妹们。喜欢吃姜的我们去拍，这个是云南保山正宗的老品种青姜啊，我们卖的是青姜，不是小黄姜。喜欢吃的我们去拍，家里面可以可以炒菜，葱姜炒回锅肉，葱姜蒜面炒肉。老周啊，你回去了？不去了，我们可俺爷爷吃的正好饭了。不去了，我们一下还要播一下，卖一下啊。不去了，还早呢，我们还有的一下才下播呢。不好客气，客气了害羞，不客气。下下还播呢，等我们还早呢，才3点过呢啊，厉害呢，于小梅不厉害哟，怎么厉害呢？瞧着比不厉害了，才开始做嘛啊，怎么夸我就有点不好意思。老周你渴吗啊？你下来啊，下来小军就来先啊，我们晚上烧火香啊。军在家。小军的这期有一点妹妹去检查，他拉着他们去医院，那个医院的了。是呢，多少钱一屋？多少钱一斤？可是我们家的5个，一个是打字打出来的。我们这种新疆现挖出来是9.9块2斤包邮。然后5斤的话16块9 5斤，16块8嘞。然后这种老姜是9.9块包邮3斤，但是这个数量有限啊，数量只有限。喜欢吃的我们去拍个下面的小黄车里面，这边的人很热情，一来个个都叫客他去吃饭，然后我又不熟，不好意思去啊，太那个了。不又想了那个机子啊，你坐不住你就走一走嘛。好。走一走，去挖姜去，去挖姜去啊。5个，我们这个姜它是软场地呢，我们是软场地，边直播边挖边卖的，没有中间商赚差价。喜欢的去拍个，我想卖点东西怎么卖，教教我美女，你就跟我娘买。你俺买，我说是你买，你买还是你卖？1.5一斤。1.5，1.5，1.5，我认不得我们老板过的，我们是打工的，我也认不得个。老板来过啊？老板来过，来打小直接过。这他自己种的嘛。拍了你请给我送吧。你拍了吗？你先拍了，快递小哥给你送了啊。我想买点东西怎么卖？你想卖什么？你要卖什么？如果品好的话，我带着我们老板来个，带着老板来。如果品好的话，我们都可以帮忙卖的啊。我们小乔也是叫我们帮忙卖的个，小乔也是帮忙卖的。要卖的家人们，你要买的嘞，要买的我们去直播间里面买一买。要卖的等着我们姜卖完了才卖其他的那个。你在哪里？我们得照。我比有价的了，你看我得表情都僵硬了吧？我在瓦都
在瓦都，这瓦都比我们西医好说个着。瓦都。啊，我们在瓦都卖姜，我们在瓦都卖姜，老同学卖玉米呀、卖玉米不知道好卖，你有卖过？不好卖。不好卖，你去街子摆摊卖多少一点？没有。先去玉米。先去玉米。那么远，你还回来呢？哎呦，回来过年没来这找我问。我在这边就是一天到晚的坐着播呢，坐着直播卖姜，帮我们这个小乔工。